最近呢，因为一些事情没有顾上做视频，但是网友问我这是什么酒，我目测呢这是一个普通的起泡葡萄酒，但是我非常明白，其实这是一个一语双关的问题，无非就是问我政治立场。首先呢，我要谴责俄罗斯发明的一些简单粗暴的战争武器，燃烧瓶，学名叫莫洛托夫 cocktail， 听名字就是一个叫做莫洛托夫的俄罗斯人发明的武器，用瓶子装上一些混合可燃性液体，封好口，瓶口用油布系好，使用的时候点燃油布扔向敌人，引发爆炸，极其简单粗暴。还有一个战争武器，卡拉什尼科夫自动步枪，就是享誉世界的 AK-47， 也是俄罗斯人发明的。燃烧瓶和 AK-47 是两个臭名昭著的战争武器，促进了人类文明的倒退。我相信在这一点上，但凡有一点智商的观众都能听明白我的意思。我是谴责这两种简单粗暴的杀伤性武器给人类带来的痛苦。大家知道，国内外有很多的反华势力，他们在不断地向非战事国家发布带有严重失真性且有导向性的媒体霸权主义内容，以及经过后期加工过的内容带节奏，以便混淆是非。战争与和平是人类永恒的主题，和平不代表没有威胁。美国近几十年的大大小小的战争都包装成维和行动，美国在一个相对独立的大洲都能去做维和行动，乌克兰计划加入北约，维和武器部署在俄罗斯家门口，俄罗斯国家在这里，我强调的是国家肯定不认为自己是安全的。所以和平是客观的，国家安全是主观的。俄乌战争爆发之后，我侧面的观察了很多酒庄的态度，相信我，很多国家踏踏实实做好自己事的人还是占大多数的。每个国家都有内外部势力给人民带节奏，所以这些唯恐天下不乱的人也是客观存在的。相信我，踏踏实实的喝好咱的酒，别操心那些鼓吹的不实言论，要相信自己国家的选择。